为什么你画不出来博主那种上镜的妆？因为太专注只画五官，但化妆不只画脸，氛围、质感、结构、色彩都比只画五官要更重要。那就以这个妆为例，我们今天不说妆教怎么画，而是传达一种氛围堆叠的化妆思路，就是怎么做到极致的风格化，让它呈现出一种明明五官没怎么变，但气质就是不一样，甚至人种都变了的感觉。首先，咱们风格化第一步，眼珠子就选日常不怎么戴的出挑的。其次，妆容想有质感，脸不能太白，加点深色混混，打薄薄的一层，不求完全遮瑕，但均匀点肤色，干净点就够了。那紧接着我们来修结构，其实就是阴影，尤其是外轮廓的修饰，把它压下去，是为了让脸更有折叠度。那内轮廓修鼻子呢，就不能修直鼻，要有点曲折骨节感，但还不能只修鼻子哦，眼眶骨阴影带一点。还没完，那嘴唇包括人中的阴影也要带一点。那内轮廓的阴影就是在加深五官结构，随便你拍开扫开都行，这步不用很精致，我们先不细究，因为我还会再用粉状更深一点的颜色呢，去塑造结构的转折点，也就是着重在鼻头包括山根这里的细节点，给它加深，为的是突出整个鼻子鼻骨的骨骼感，包括眼窝、眼眶骨和眉骨。这一步就是在加深眼眶骨的结构，但是不能忘记眼尾下至到卧蚕这里往前扫，因为眼睛是个球，你不能只带上面不带下，是不是 ？OK， 那我们再用一个和阴影相似度、融合度比较高的色彩，为的是过渡刚刚修脸的外轮廓和内轮廓的衔接处，柔和它的边界，包括鼻骨这里都是一种骨相的自然延伸。再用深色呢去沿着睫毛根部画眼妆，其实就是在加深眼裂的范围，让眼睛看起来大一点的同时，让它更有风格化、疏离感和距离感，所以一定要给它晕染开，有点模拟那种眼部暗沉的感觉。那这里我做一个小小的修改，就是提亮一下鼻基底法令纹这里的凹陷。那同时呢，这种提亮的颜色我还会在刚刚修容的骨骼内处，也就是骨骼高点，再给它小范围的提亮，去给它拍开。你像额结啊这种地方提亮就很明显的，显得你面中骨头就是凸出来的，面骨发育很好的感觉。那毛流感呢，如果你画不好，我们就一个一个部位攻克，先处理眉头，两边呢就只画眉头，眉头有个模样之后，我们再定眉峰，就是最高点，一般都是在黑眼珠外侧这里，之后眉尾呢就自然的下落，往下带它的毛流感。眉尾就是要画一个先往上再往下的折，这样子的眉毛它是架在你眉骨上的，其实又进一步凸显了你的面骨结构。包括睫毛的毛流，我想更体现风格化，我就会往下刷，有那种低迷的感觉。但是呢不够，我就会再搞一簇平的睫毛，给它贴在眼尾，来往下按，让它有一种挑眉但垂眼的这种拉扯感。包括眼尾的阴影也是顺着睫毛往下拉，就好像有一种眉毛很挑很高傲，但其实有一种悲伤的感觉，因为眼睛是往下看的。那作为长中庭，我稍微想去缩短一下面中空白的感觉，就是从眼尾阴影往卧蚕这里再带一下眼部的结构，但是记得小细节一定要扫开才自然，包括眼头也可以加实一点，这样不仅眼位能降低，它这个眼裂看起来都是加长的，能让眼睛又长又大一点。 Tips， 画完深色紧接就用浅色来提亮，不论是眼头还是鼻头，包括鼻梁鼻骨，有高有低它在深的下去拔得起来才足够的立体。面中我会用这种不带提亮比较暗一点的颜色去整理面中的油点和光点，会看起来整个妆就会更干净。这里我又加深了一点嘴巴唇边的这种阴影和结构，让它更扩唇。那唇妆无论是颜色偏桑一点的选择，还是涂在内部的咬唇，会更凸显嘴巴的立体，都是从结构和风格上在处理。这里又整活，想把我的双眼皮眼尾给它提高的同时呢，把双眼皮褶皱给它拉长，让它眼尾又朝上又朝下，更有这种矛盾感和孤傲感。那到这里我其实还觉得脸上质感不够，太干净了，拿出我的神器雀斑喷雾，一定要是这种红木色，它跟阴影和腮红都是类似的红棕调，所以它特别能修饰脸的立体度。但是喷的位置要在哪里呀？眼眶骨下面颧骨高的地方和鼻梁的两边。这一步就是用瑕疵来再次增加脸上的立体度和结构。但质感上我们再做一点真实的处理，就是蘸掉晕染一下，把不该深的地方给它蘸掉，戳也能让它每颗小颗粒的边界更模糊一点。那我们想到这一步再想去做结构加深的话，就需要用小头更精致更精细的，不仅仅是唇线你看我卧蚕这里的阴影线，包括鼻头鼻尖和山根的这种转折角，光鼻子我就用了膏体修容、粉妆修容、雀斑，最后再用深的唇线笔加深，就4层。包括嘴巴边缘深色，它就有拉美妆那味儿。这个风格化是不是又一次强调了？那下巴这块的处理我选择了方形的，就是有点屁股下巴那种结构，我觉得会比尖下巴更性感。来了个不同的质感，可不要小瞧这种光泽化的点睛之笔同样这种睫毛打底呢，我是为了更强调梳起来它的毛流感，让它呢跟唇线更配，更有这种
奔放的感觉。那到这一步，表面看是色彩的处理啊，腮红膏其实强调的是层次。我特别喜欢用这种冷玫瑰色去叠在这种偏暖偏橘的颜色底色上，它会更丰富。但凡修容过的，往内侧内轮廓一点点的位置，我都会带到一点色彩。那提亮我们是不是也是第二次强调让它更亮更有光泽？那同类型嘴巴的光泽，我又选了这种本身就带细碎的闪的，它的质感跟唇釉那种釉面亮面的感觉还真的不一样啊。同样的再次光泽的质感，我用的也是有底色的深色的提亮，就比较贴合我的深肤色底色。那我每次化妆必不可少的发际线，其实不仅是调节上镜额头显长的问题，还是在模糊脸头边缘更自然的感觉，又作又喷。这里呢，我是又加棕了一点眉毛的颜色和质感，我是觉得本身眉毛也发挥不太衬我和妆容。那发型重点我们要就是那种蓬松自然野性，所以不仅仅是颅顶啊，包括耳后啊颞区那里，一定是耳后这样子后面宽，不是前面宽，前面宽就像一个大苹果。那这里有涂过发际线，为什么就会用碎发整理器呢？就是再加一层头发质感，让发际线边缘更模糊。其实到这里整个妆容就已经很好看，就已经美美的拍起来了。跟我素颜比哦，这样看真差别挺大的，是不是没怎么改五官？但是氛围、质感、结构、色彩其实都变了，气质啊完全换了一种感觉。所以这套化妆妆容思路更像我们中国古时候说的神似而不是形似。但我这个人就喜欢摆弄，很喜欢尝试。你看我又用发泥再去搞了一点头发的质感，让它不完全那么的松散随意，蓬蓬中呢让它又有点簇状的那种光泽感，包括线条的流线感，还有整了睫毛，就加了假睫毛。我就感觉我真的很 ADHD， 就是想到哪玩到哪。但很多时候我的新的想法尝试和新鲜感事物的探索，又还真能给到我一些视觉上不错的呈现。包括我化妆就真的很看手法看心情，我永远不知道我下一步会把我自己拉到哪里。希望大家喜欢我这种另类的化妆思路的解读，不是手法，不是画五官，不是教你怎么画，就是一种感觉，一种思路，一种想法，就像是一次意识流化妆。拜拜。